这回是真的起猛了。第一眼，梅丽阿发新歌了；第二眼，《神灵华应援曲》刚从小美的街头净土坑里爬出来，转头就看见小美发了《灵华的应援曲》，太炸裂了！我都不知道小美还玩原神，而且还这么喜欢灵华。话不多说，赶紧来听一下。小美说，这次音乐曲以灵华为灵感，演绎了一段不惧未来、自由飞翔的旅程，希望可以为同样喜爱神灵灵华的我们增添些许追逐梦想的勇气。听完真的感觉宿命感拉满，已经脑补出一整部我与灵华荡气回肠的恋爱番了。不说了，攒彩礼迎娶灵华了，再见。